来，主厨好时刻，咸忘里料理，来，阿郎哥，我搞睇个煮乜嘅好食嘅咸忘哎，里料理。这边啊，用因为忘里啊来炖安尼的鸡汤哦，鱼鸡汤啊，你咪客家当有名的一出菜，哦，因为啊，你汉忘里啊，你最少咪要半年以上，真好食哦。因为好食啦，哦，你喺一般哦，用台湾当到忘里啊，做凤梨酥啊，哦，你喺倒嘅忘里啊，你冇可能进前做凤梨酥嘛，然后去卤起来，卤嚟因为忘里啊，你做唔得甜甜的。土凤梨是最好，爽果嘅。哎，最好。韓國你幫條絲啊，哦，來浸過，來發過，然後再放落去，哎，แล้ว到湯鹽來滷起來，冇水嘛嗬？冇水。嗰時要照出來嘅水係黃梨照出來嘅水。黃梨啊，黃梨。哇！哎，客家人啊，做那種醃鳳梨啊，破布子啊，也係嗰種嘅冬瓜、春前冬油麵啊。呀，用1年、2年，春前冇要緊，唔會壞嘅，唔會壞睇啦。冇防腐劑嗬，除非你係用嗰種下歐洲嘅湯絲啊、塊兒落去凍啊，要都多水嘅。係，後嚟甘甜，故所誒等下湯啊，底部啊，可能唔是用鹽，誒等下你湯汁啊，咩放落去，有咩下香，好，誒你也可以試啊。你下你一出水就簡單啊，哦，有嘛甘蔗？咩啊？你係姜麻啦？哦，有姜麻罌啊，兄弟，姜麻買隻甘蔗出嚟嘛？誒你姜麻嚟揭發一下嗬。啊，姜麻要開發啊？誒，你前菜卡的時候呢？哎呦，變魚骨頭，魚骨頭。魚骨頭啊！好，誒你啊出啦，用到葱呢？哎，我看到柑橘田風做咗哎呀，選我一步哦。誒，你啊撈下用兩種嘅，自爆睇啊！浸到水，呀，用就係啊。哦，你啊香菇啊，其實咧香菇啊，就是因為南條啊，當然種太種啊。哦，而家台灣香菇種動態類。誒，你啊從你安泰類啊，嗰時一開3，又是6地，係應該合適嘅啊，你就係揭發。哦，佢類嘅變落去嘛。哦，像咧柿子，哦，又係雜個芥多。米汁，哦冇多米汁啊，六芒星。冇按手的嘞，好。好，你睇你水滾嚟，你睇雞湯啊，最主要係乜雞？最主要一天愛10個，湯過一遍，咁我出手。係10個一遍啊，呢個湯啊，讓會下清。哦，煮出來等個清湯，唔係嗰種糯嗰種。呀，慳食嚟修指甲。哦，你開始開寵物店嚟嘛？好，呀，洗的啦，咩，唔會凍到煙。好，嚟，一定要水滾哦，一定要水滾哦，水滾啊，讓到啲冰落去。哦，哦，當然因為做啲雞湯啊，你一烚啊，烚香蕉，你倒體嘛，倒體咧，你一水啊。嗰是雞湯啊，從兩湯是做得咧，哦，雜過來，哦，湯按水啊，先嚟撈起來，好，小火拿水，係，哦，呢個係高水啊，了試下啦，哦，其實啊，你講咧煮雞湯啊，冇咁簡單，香港人啊，是那種嘅煲湯啊，煲湯同煮湯有咩唔同啊？同樣係一定煮出嘅。好，安做得咧。我攞嘅包油嘛嘅意思，健鑊包，健鑊蓋。韓國啊，人開始用大火，韓國佢用嘅料啊，比較慳得多。佢會用金華火腿、老母雞，又係跟住太骨頭。OK，最主要這幾種東西啊，
熬汤底，十個咧係講究的用乜嘅？十個係用嗰樣瑤柱，乾的乾貝。哦，干贝，誒，乾的瑤柱乾貝。咁講瑤柱，雞隻哦，12.9錢，它200-300 K 喂，最少，太窄嘅。安貴哦，哦，它300 K 左右啦。哦，安貴像哦，你喺鑊湯啊，差唔多係用5隻嘅。哇，你是哦，對，300 K 是1000年呢，古時候你去香港啊，當貴哦，跟住煲湯啊。好，來聊水果。好，來換你啊。十個咧吼，呀，鹹黃梨，鹹黃梨，好啦，盡盡表落去。因為佢係幾樣按道地，十個咧，咧表水，五個改變水然後你水係表幾多啊？你水啊，係咧醃過係醃過，哦醃過，哦，好，差唔多，嚟姜嘛，表落去，韓國嚟葱啊，葱白啊，先表落。啊，你要放到汁啊哪睇嘛？唔是，唔是哈，葱拍啊，哎，你睇葱綠等下表落去，然後香菇。哎呀，聊挑米絲哈，啊，調咗條面啊，那樣夾，挑一點點，因為你喺凍夾啦，差唔多15分鐘，15分鐘之內之後咧，先表一點點鹽水咧，哎你下柑橘，鳳爪，紅棗，嗰個葱綠，水梅樣表落去，哎你來醃過嘅，後來醃起來按做得咧，其實啊你一出。最主要係食誒呢個用嘅黃梨，哦，鹹黃梨，鮮甜味，係嘛？誒，一天嚟咧強下來煮，煮一嚿咧15分鐘，按做得咧肉未熟嘅，韓國嘅鹹黃梨啊，佢本身咧鹹咪冇按鹹咧，但係佢加蒜啊，它可以軟化它的肉質。哦，還有鳳梨有酵素哈，鳳梨酵素啊，因為你冇講佢。那個鹽啊，入過啊，冇個鳳梨酵素，鹹也有哦，鹹也有哦。好，哎你啊，那個點那個煮15分鐘，15分鐘啊，是當好食的鳳梨燉雞湯，獻給大家。等一下啊，好，一眨眼，時間彈指而過，4分鐘都會哈。哎，皮看看，有板條啊，有炒米粉的，一碗湯啊。咁樣，來，日本嘢啊，試看看。哇！食落去哦，成個碌線感，精神出來。係，要讚冇？好食。好，嚟，枸杞啊，一水梅啊，就個冰落去，加啱要冰風咗落去。好，工作是唔使。咱講兩班人會抓下水梅樣表嚟用嘅柑橘嘅枸杞啊。因為你樣可以試啊，表嚟用嘅鳳爪也係枸杞啊。你係湯啊，貴木湯進前會很豐厚。十個咧嘅柑橘啊，冇食，冇甜。哦，佢要進注意面係嘛？係啊，你像嘅鳳爪抓下水梅樣表落去啊。小朋友啊是好一些啊，根本是到這個乾乾的，又沒有什麼味道，其實冇事啦。其實它的養分呢，你準備表落去啊，來滾下，按熟得咧，你像滾過嗰種嘅黃梨啊，你係咪甘甜，當好食哦，多軟，你像你肉未強樣，哦，係咪哦，水梅啊，嚟呢，葱綠，好，按熟得咧，來滾下。小火油鹹嗎？有，拄好。來水梅啊，用一點點的香油提味一下。韓國米酒。哦。一點點是好嘅哈。冇看兩煲湯啊，就川湯麵500-600 K 啊。哦。耶。好。哇。客家人啊，鹹冇乜嘅。鹹毛啊，海參
有时候啊，按对肉三餐，嘿，肉的料理啊，较厉害的。当厉害。其实海产啊，好食是好食啦，跟我们处理是来脆脆的啊，按是种好食的，从连客家菜啊，你啊咸冬瓜也咸凤梨啊，来炖也烫啊，这才是一绝啊！这个是哇，好鲜甜。哎呀，啊，鱼骨头来了啊，羊马，羊骨，好，哎，来，你今日是嘿阿龙哥啊，老大家煮的咸凤梨鸡汤。对啊，给我来吃吃喽。咸凤梨啊，其实只有分1年、2年、3年、10年春就有啊。咸凤梨啊，你用样板做料理，一天要先试看看，几位咸么？咸也一天的咸凤梨啊，一天的嘛。该汤汁啊，你就得放一滴滴落去，你的脆芥啊，也煮汤，也系炒春天做的咸凤梨啊，咸凤梨啦，你做得啦，那去切一下，也系。贵地安落去，那去煮啊，春天做蛋，有时候啊，有的人因为凤梨啊，没做得盖滴滴的气耶，就是新鲜的凤梨啊，它的甜味啊更足更好吃，不如你自己做看看。咸凤梨炖鸡汤，姜麻切一片片的，葱诶切一节节的，羊骨切一块块。鸡肉先烫过以后留起来，用冷水洗下，水滚以后再填鸡肉、咸凤梨、姜麻、葱拍、香菇、盐、咸盖煸到黏密。煎了边柑橘、红枣、葱诶，再加点香油、米酒调味，安尼好食的料理就做好喽。